嗨，我是喜欢给你们做菜的肉仔肉，欢迎来到我的餐桌。今天我们来做香浓酥脆、芝士浓郁、流心爆浆，却不用油炸，减脂期也能大快朵颐的爆浆鸡排。这道菜其实是源自于瑞法的一道名菜——高顿布勒蓝带鸡排。高顿布勒直译过来就是蓝色缎带的意思。最初是用来表示帝国中等级最高的骑士的封号，历史几经演变，这个词最终被美食区拿去玩梗，于是现在就被用来形容一个人厨艺高超了。而著名的蓝带学院，也就是传说中的法国新东方，便是见名于此。至于为什么给一个鸡排安上一个这样的名字，起源实在是难以考究。不过如果我们尝试着去理解的话，就不难发现，这跟我们中餐中常说的什么宫廷炒肉，或者是什么御膳凉拌菜，其实都是一个道理。而我第一次吃到是在好多年前的大学食堂，那时候鸡胸肉都能煎成瓦楞纸的暗黑食堂，是靠着这款酥脆又爆浆的鸡排让我看到了一丝丝希望。不过后来我也才知道，这个东西其实是法国小朋友们的最爱。那么今天我会做2个经过我改良之后的版本，不用油炸也能做出完美酥脆的表皮和鲜嫩多汁的鸡胸肉，当然还有汁香浓郁、爆浆流心内馅。我们要做的第一个是正宗的瑞士法国版本，第2个是我自制的流心蛋黄芝士口味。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 ，Let's get it。新鲜的鸡胸肉擦干表面水分，由于鸡胸肉大多都是这样的纺锤形，厚薄不均匀，所以我们需要沿中线往厚的地方下刀，将它展开，然后拿出一张油纸或保鲜膜将肉包裹好，再拿出一口结实的锅。没错，大师傅们都是这么干的，用平整的锅底狠锤。这样才能保证锤出来的鸡肉足够平、足够大，方便包住内馅的东西。同时，平整的鸡肉能保证其一致的稠度，也能破坏较长的鸡肉纤维，达到嫩肉的效果。敲好的鸡肉撒上盐和胡椒，放在一旁腌制一会儿。我们先来准备面包糠，吐司内胆切成小方块，然后用料理机打碎。保留大概米粒大小的颗粒就比较好。然后热锅先炒一下，用油壶均匀喷上少许油，然后小火慢慢炒到金黄。这里不要心急，这个过程大约3到5分钟左右，这样可以保证用空气炸锅也能做出完全不输油炸的酥脆口感和金黄色泽。炒好的面包糠放在一旁晾凉至室温，然后我们开始准备内馅。蓝带鸡排内馅有2层，最中心是芝士，我这里用了英国车打和瑞士艾曼塔尔干酪混合，这2都是非常常用的熟成干酪。车打负责流心和咸鲜香味，艾曼塔尔则负责拉丝。你当然也可以用任意你喜欢的芝士片来搭配，好吃最重要嘛。然后第2层便是咸肉，我这里用的是巴黎白火腿，它给略显平淡的鸡胸肉增加了浓厚的咸鲜味。当然也可以用任意咸肉来搭配，例如熟成的金华火腿、西班牙火腿、培根，甚至午餐肉、火腿肠也没有任何问题。芝士片切成合适大小，交错堆叠在一起，然后用火腿片包住芝士，修整一下边角，最后再用鸡胸肉包住火腿芝士，确保包严实平整之后，我们来过炸物老3样。先是均匀沾上淀粉，确保每个角落都有沾到，然后均匀裹上蛋液，最后裹上已经炒过的面包糠，确保每个角落都有覆盖到，然后用手轻轻压实。裹好后稍稍静置一段时间，这2步是保证面衣不掉的关键。上锅前，空气炸锅预热180度，鸡排均匀喷上油，放进烤网后再喷一些。我这里3厘米厚的肉排炸了15分钟，中间别忘了拿出来翻一个面，保证均匀受热。当然你也可以用烤箱或者平底锅直接煎熟。炸好出锅后，你就会得到一块外壳金黄酥脆，内里汁水丰盈，层次丰富，咸鲜混合奶香味的爆浆芝士蓝带鸡排。如同它的名字，这绝对是顶级的鸡排吃法，关键是热量还很低，非常推荐你们试试。照例我会在屏幕上放上食材的详细用量和热量信息，你们可以放心取用。当然别忘了顺便给我一个赞哟。不过你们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在大快朵颐的时候，我突然想起了已经很久没有吃到的黄金流沙包，蛋黄的咸香和汁香配上流心的芝士，这跟鸡排不是绝配吗？所以隔天我就去买了咸蛋黄。鸡肉的处理就不再赘述，让我们直接快进到爆浆芝士蛋黄流心馅。首先芝士片隔水融化，然后加入蒸熟的咸蛋黄，压碎混合到一起。我用的芝士比较黏，为了增加流动性，所以我加了一点点牛奶。不过这个要根据芝士片具体情况具体讨论，我的做法仅供参考。调到这种有一定流动性、翻沙的状态是最好的。然后等待芝士蛋黄馅儿冷却至室温，再用鸡胸肉将它包起来，然后同样的均匀抹上淀粉，再加上蛋液。最后均匀裹上一层提前炒过的面包糠，
然后静置，喷油，空气炸锅180度15分钟，中途别忘了翻面。等到时间走完，我们的鸡排就炸好了。拿出来的时候小心烫，不过我已经能够感受到它酥脆的外壳和焦香的味道了。切开后，流心质感的蛋黄芝士内馅，香味非常浓郁，加上汁水充盈的鸡胸肉，更是咸鲜好吃。再次照例，我会将食材详细用量和热量信息打在屏幕上，你们可以放心取用。这2个口味的鸡排，一个欧式，一个中式，都非常好吃。免油炸的做法也非常适合减脂区人群来解决鸡胸肉不知道该怎么吃的问题。想更追求极致一些，芝士片换成低脂版的，面包糠用全麦的，做出来也是很好吃的。同样的方法还可以用来做炸猪排或者炸牛排，特别是后炸的日式猪排，有机会的话我再研究研究，做成视频汇报给你们。好了，今天就先这样。如果你们还喜欢这期视频的话，别忘了帮我点赞、转发，一键3连，这是我更新内容的动力。如果你还想跟我一起去探索和制作更多美食，欢迎你关注、订阅我的频道。那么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 Peace out。